哇，很大只。啊？阿婆来呀、吓死！阿婆啊，很大只哦，我懂了，我听到声音。蜜蜂啊？黑黑色的。没有，因为阿婆讲她是吃饱了嘛，她见大只来看女儿了。这就是这边。现在什么都不用看了，2929你付他了。哎，德生，2929啊，看到吗？把你是30万只哦。下的那里。阿婆，你看。